首先如何去背呢？所以第一件事情，照片去背的方式，第一件事情就点选这一个 Chrome 浏览器。点选 Chrome 浏览器之后呢，麻烦请各位网址的地方请输入 remove.bg， 也就是 remove.background 这一个网址，这是一个网址，然后点选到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可以透过，如果你出现是繁体中文，那这边就是上传图片，英文就是 upload image， 其实看到中文英文都无所谓，反正就是把一张图片传上去，点选 upload image， 然后接下来我们挑选一张图片，我们来挑这一张图片，然后完成。接下来呢，它就会把只要是人的部分它会留下来，可是其他的部分它就会把它整个都去掉了。好，所以在这个地方大致上看到，如果说你觉得这个影像的部分呢还需要做一些修改，其实它在这个地方有 edit， 我们可以再进行编辑。所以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edit 在这个地方呢，它主要就是它可以把一些什么背景去做一些调整，背景像例如说这样子的背景好像感觉就是人有跳出来，这个其实叫做景深的效果，不晓得各位有没有印象，好像感觉就是这是原本的图，然后接下来我们现在变成是这个样子，好，就是把那个背景啊再做一些处理，其实这样子都还蛮好看的。那如果说假设我们今天我们希望说这个图片也可以下载下来，就是点选这一个图示，然后进行下载，然后接下来这边是不是有一个 download image 跟 share image？ 好，例如说我直接把它 download， 直接把它下载下来，然后点选这个下载，就是我还是用分享的方式，点选这个分享，然后传送，透过 line 传送给别人，好，上传到相簿，然后我这边我必须要先登录，因为我没有登录这个Google 相簿，所以我就只好选择用 LINE 的方式先到某一个群组，好，然后就直接分享完毕之后呢，我再把这张图下载下来，直接存放到相簿里，就是按住它存放到相簿里，点一下存放到相簿里，